大家好，我现在铁岭龙首山脚下，今天要去爬这个山了，到山上去找找我当年拍照的地方。正在上山的路上，这是遇到的第一个小的景点，上面写的是龙山风景区。这中间有一个雕塑，是一男一女，这是古时候人的一个雕像。哦，下面写着龙山传说啊。已经到大门口了，龙首千秋，这个大门口我印象特别深刻，因为那时候在部队我们来玩的时候也是大巴车直接就开到了这个大门口，然后我们从这里步行就是走到山上去的。正在爬山的路上，还好这个坡道不是特别的陡，之前在丹东两个100多米的山都没能登顶，但今天必须要登顶。这个山上我十几年都没来过了，现在来看的话感觉还是挺大的，我想要找到我当年游玩过的地方，这个现在还不是很容易。走，顺着前面，我看地图，顺着前面往前走啊，还没有走到就是当年我拍照的地方，这个现在已经完全不记得了，因为时间太长了，就是跟着大部队往前走肯定没错。这段路比较平缓，要舒服一点。旁边发现了一只大松鼠，我看看我能不能靠近它啊。这个大松鼠正在偷吃，看一下，好可爱，千万别把它吓走了，它在吃爆米花呢。大松鼠你好啊，拉近看一下啊，它在啃爆米花呢，好可爱吧，小松鼠。它不偷，它不往嘴里塞啊，它直接吃啊。哎，跑了，不容易啊，终于找到这个当年我游玩过的地方了，印象特别深刻。这个地方叫八景广场，对，我记得非常清楚，山顶上有一个大的平台，然后还有周恩来诗碑，都在这一块地方，这里也是游客最多的地方。继续往中间走，跳广场舞的都分好几批，不同的音乐响起来。这边就是周恩来诗碑，我记得当年还在这里拍过照的，印象特别深刻，就是这个地方。今天我走到路上一半的时候，当时那个爬山还是很累的，因为现在的体力跟那时候当兵那个时候不能比。阿姨们跳得很开心呀，哎呀，声音好大，大叔们也跟着跳起来。这个是八景亭，声音好大呀，再回头看一下，哎呀，热闹非凡。这个桥我印象也比较深刻，上面写着叫新桥，下面是一条马路，这边远处还有一个信号塔。我们继续往前再走一走，看一看，看看到底我能走多远。看一下桥下是一条山间小路，在这里开车的话感觉还是非常舒服的。远处那个山上是烈士纪念塔，刚才我走到那边去进不去，所以还是要往这边走。再看一下桥的另外一个方向，这条路通向更远的地方，远处有一栋高楼。走，我们继续往桥的前面走，继续往这边走。这个是景区绿化，不是观光车，实际上这个里面我觉得应该要开通这个观光车，这样可以少走很多路啊。刚才从山脚下走到我刚才这个地方至少有1000多米，因为路上一直都在上坡路嘛，因为这膝盖不好，走上坡路特别累，所以我刚才差一点就放弃了。但是我想了想，当年我和战友们走这条路的时候那是非常轻松的，就是用当时在部队的一句话叫，当你坚持不住的时候那才刚刚开始，所以说不能放弃。所以我今天终于成功登顶了。然后我们看一下这边啊，这边有几个大炮，走，我们过去看一下。
近距离来看一下这几门大炮，还是挺新的，被人摸的都这个铜都摸出来了。看一下，油光滑亮的，看来经常有人坐在这里拍照啊。你看一下，这个应该是，那是加农炮，这是榴弹炮，那是高射炮。哇塞，这个被人家摸的这么亮呢，太厉害了吧。这边是炮弹出来的地方，这左右两边各有两个小孔，里面有膛线。看一下这个加农炮的炮管更加的粗大，加农炮就是能打这个山对面，打成抛物线，它也能打直的。这个炮口是特别粗大的，至少是130毫米的。看一下这个轮胎都被人做得这么亮了，哎呀，这是我见过所有大炮当中这个人气最旺的了，被人家做得这么亮。你看一下，这个是高射炮，打天上的飞机的。这边还有一个炮，这个炮管比较短一点了，在打那个抗美援朝期间，我记得这个炮用的比较多，还有当年林彪打锦州的时候，这个炮用的也是特别多的。这个炮口的口径应该也是125到130毫米的滑膛，这是膛线炮，这里面是有膛线的。那个中间那个加农炮是最粗大的，那个至少是140到140。再从不同的角度来看一下这几门大炮啊，还是非常威猛霸气的。这个高射炮的炮管还是挺粗的，这应该是50毫米的，这是比较大的。一般常见的那种单管37毫米的，这个比那个粗。这个我刚才仔细观察了，这应该是150毫米的加农榴弹炮，因为这个炮管这么粗啊。包括看一下后面近距离的看一下它这个炮孔，至少是150毫米的加农榴弹炮。还是八景广场这边最热闹。哎呀，当年我记得指导员还有连长他们带着我们到这边来玩，我们走路的时候还是列着队的，然后自由活动的时候大家就可以自由的在这里玩了，真的是难忘的回忆啊。好了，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了，感谢收看，下期见。